建事人员来回采证，就在台中的茶艺馆耕读园，2004年11月27号下午2点多，两派人马在这里谈判。不过双方最后撕破脸，主嫌掏出枪支，以行刑式的手段开枪杀人，造成3死2伤。茶艺馆内的20多声枪响，让当时的台中市治安拉警报。主嫌林明化、出身高雄黑道的李嘉轩，以及通缉犯纪俊毅，还有绰号小黑的黄伯廷，4名嫌犯开枪杀人，逃离现场，亡命天涯。这个林明化，他以前曾经从事过通信的那个相关的业务了，所以他对于我们这个警方的那个。要怎么去锁定、去追踪这个通信方面的话，他很了解，所以这是我们当初一开始一直找不到、一直锁定不到他的行踪的一个盲点所在。以林明化为首的犯罪集团犯下开枪杀人案后，在隔年2005年凶险逃亡，因为身上没钱，为了筹措生活费，竟然绑架镇蓝宫副董事长郑明坤，控制肉票整整1天。这个犯罪集团杀人又绑架，无恶不作。4个里面都有去。在逃亡间啊，有去拜去庙里去求一个那个平安符，那平安符后面就是有塞的那个氰化钾。一起逃亡还说要共患难，4名嫌犯先后落网，主嫌林明化服毒自我了结，另外3名嫌犯有2人判处死刑，1人无期徒刑，蛮横凶狠行走江湖，下场凄惨。三立新闻陈炳豪、张俊栋台中报道。